大家好，欢迎收看《震惊最前线》，无马看中国，我是主持人张荣麟。再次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节目哦。我们前一阵邀请明居正老师哦，针对了有关中华民国史的部分，在节目当中介绍，引起许多的好评哦。很多人惊呼说：“这怎么跟我想的不一样？”其实我也还蛮惊呼的，因为想象中大家能翻墙来看《震惊最前线》，想当然应该也可能可以收集到各式各样不同的资讯跟资料。当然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也许大家觉得因为在中国内部这个假资料看多了，对外怀疑论就会高一点，也许觉得我们还是希望透过个可以信任的频道把这些事实做一个更清楚的还原。所以我们在节目也特别做了这一段做了这些专辑也就是有关我们在中华民国在大陆时期的这些历史把它清楚的呈现，以免14亿的中国人不断被洗脑，对于过去所发生的事情一知半解，特别是有人这个要来割韭菜把过去抗日的功劳全揽在大家自己的身上这当然不是我们所允许所以我们今天很开心继续邀请到透视中国的高级研究员，也是台大政治系的名誉教授闵居正老师。闵老师你好。主持人洪麟老师好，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是老师，我们上次当然谈到包含西安事变第2年1937的时候，那时候开始展开了这个全面的8年抗战那特别当台湾这几年来，我觉得我们比较年轻的部分对这段历史可能也不尽了解了，所以我想我们真的有责任把过去这个抗日的这个对日抗争的这过程的这些资讯资料的历史我想透过闵居正老师可以更清楚的还原，让大家了解。所以是不是也请老师可以跟我们一开始先谈一下这个所谓的对日抗战的这些历史的一些过程？好，那当然这件事情我们常以我们的年纪回头看呢，当然叫可歌可泣了。我们虽然没有直接经过，但是我们也就是上一辈的人呢，因为这场战争关系呢，或者颠沛流离的离开家乡，像我父亲就这样，我父母亲就这样。因为颠沛流离，然后离开了家乡之后来到台湾，然后这个我在这边成长了，所以那个感觉呢虽然是有一点点差距，但还是很直接。因为他在家里就讲到那些抗战的过程或逃难的过程呢，所以感受非常强烈。抗战是一个可歌可泣的很大的故事，可以讲的东西非常多。那我想今天时间关系呢，我们就谈一个主题就好。就谈说中日之间的22场大的会战，那这会战呢到底大概怎么打的，然后结果是怎么样？当然时间的关系呢，我们每一场这样打讲1分钟呢，大家节目也就过去了，所以我们不能都讲。是，我们得分几个阶段来讲。第一个阶段我想切在1937年，就抗战一开始到1938年底。为什么这样子呢？因为在差不多1年半的左右的时间呢，日军已经从这个东北、华北一路打下去，就打他的兵力呢已经到达广东了，就去把差不多东半部呢大体就是至少兵锋到了，所以这个东西我们可以谈一下。在这第一个阶段1年多时间里面，大概有几场战争的姿态。第一场就是淞沪会战，也是上海附近的这个保卫战。这场战争因为是双方第一场战争，然后双方呢都下了很大的这个力量去准备。中日双方大概投下了加起来差不多超过100万的兵力，然后在战争过程当中，一共打了3个月。日本不是3月亡华吗？他光在上海就打了3个月，那还没打赢，也就没有消灭中国。而且在这场战役当中呢，日军3换主帅，所以当然日本最后是把国军逼退了，然后占领了上海等等，但日军伤亡也非常重，日军伤亡5万多人。中国军民伤亡就更惨了，大概军民总计下去呢，大概我们的伤亡是33万，大概是6倍于他们的。但是我们以空间换时间吧，这样说，我们虽然是撤出上海，但是我们利用这3月时间呢，撤了很多物资走，然后把一些工厂了，把一些矿呢能拿的都拿走了。当然矿坑是没办法动，但是机器设备我们全拿了。就慢慢就往后转到后面就是我们有一个后方可以生产呢，之后来抗日。所以这第一场呢重要战争就是淞沪战争。第2场我们叫南京保卫战，南京是中华民国首都嘛，所以在那边呢也打得很惨。那打的时间虽然不是很长，国军因为前场大败，所以兵力呢比较不完整，那么被迫在这方呢这个开打呢其实是非常不利的，而且国军退到基本上就是
基本上无险可守的地方，然后勉强打，最后呢实在没办法，为了保存有生兵力呢，就国军突围。国军突围之后呢，日本非常生气，因为没有办法能够达成他的完全战略目标。然后为了惩罚中国人呢，在南京就大屠杀。这一杀呢就杀了20-30万人，这就举世震惊的南京大屠杀。这第2场大战争。第3场我们叫太原会战，在山西呢，大概从37年的9月打到11月，打了差不多2个月左右。日军也是总兵力14万，那么国军总兵力是28万，这样打下去。那日军呢，伤亡大概14万呢，伤亡差不多3万左右，也就伤20%。我们比较惨，我们28万呢，伤了大概差不多10万，伤了30%几，33、35这个样子。所以尤其是开头的时候呢，大家可能不晓得，将来我们有机会再说。第一呢，日本是亚洲第1强国，日本在这之前呢打败过满清，然后打败过俄国，对不对？然后呢，后面就还要去打美国，所以日本在亚洲是第1强国，大家不要小看日本这时候的实力。这时候日本发动战争呢，欧美这些国家呢都不敢制裁他，所以你就想他到什么地步？这第3场战争。所以这样就说，就第1年了，1937年呢，就有几场比较大的战争了。是，其实我想第1年的时候，已经大家都非常慌乱。你可以讲一下那个开启了抗战。老实讲，后来我们讲很简单，是8年抗战。那时候第1年谁知道会打几年？搞不好打20年、打30年，或者刚刚提到3个月就完蛋了，也不一定哦。所以我想第1年这样子慢慢就走到1938。我知道1938同样也有几场重要的一些会战哦。老师是不是也分享一下？对，38年大概3场吧。第1场是徐州会战，包括比较有名的台儿庄大捷。台儿庄大捷是第1次我们有这么大胜利，也就是一场这个战役下来呢，我们歼灭这个日军呢，大概1万多人，那是非常大的鼓舞。因为日军我刚讲了，对打中国当时是优势兵力。他们的武器装备呢、训练跟作战经验呢，尤其是他们那个人数呢，还是比较完整的。中国你很难想象，将来我们再详细讲，中国的武器很多很落后，所以当时不敢宣战啊。所以这第1场徐州会战，第2场叫兰峰会战，我就不细讲了。第3场是武汉会战。武汉会战应该这样说，这个阶段我们整个是一个防御作战嘛，因为日本攻占我们的防御。这场战武汉会战大概是我们抗日战争当中的防御战阶段里面的最大一场规模。各位很难想象，我们在武汉打，就陆海空军都出动，陆海空军都出动，陆军出动不用讲了，空军激战，那空军战果比较辉煌，空军大概一共击落日机60几架，然后在地面炸毁10几架，空军还炸沉了日本的这军舰呢20几艘，有的是在这个海口的附近，有的是在长江上面炸毁的，所以对地面部队呢是起了相当的支援。然后海军呢在这边也参加战斗，海军在长江上参加战斗，他沿江布水雷啦，然后装岸炮啦，然后集成日舰等等。当然海军后来基本上当然再过一段时间，中国海军基本上全军覆没。大家很难想到说中国海军为什么全军覆没？我经常提醒大家，日本海战非常厉害。日本海战首先打败了满清的北洋舰队。然后呢，打败了这个俄国的波罗的海这个海参崴舰队，然后全歼了波罗的海舰队，然后呢，最后面呢，在这个战争在这场战事之后呢，又发动了这个对美国的珍珠港的偷袭，然后又歼灭了这个英国的太平洋舰队，然后打败了德国的这个亚洲舰队，所以日本海军大家不要小看哦，所以中国的海军打了仗最后打光呢，也并不奇怪。那这场当然我们很惨了，不过日军的伤亡也很重，日军这次伤亡10万人以上。中国的这个伤亡呢，当然就更惨烈，大概是3、4倍于此。但是虽然说中国伤亡惨重，但是在战略上有一个大的胜利，就是第一呢，迟滞了日军行动。因为日军本来说我要从北向南啪这样又打下来，现在是打了，但是我们在上海这样打之后呢，又迫使他改变了战略，然后他就开始打武汉。所以打武汉，比方说他从北向南打的这个战略动线呢，变成从东向西打。中国的地势是东低西高嘛，所以向西打的时候就是仰攻了。整体来说呢，对他们是比较不利的。所以这个后来你也可以看到，就在这个阶段呢，
日军大概没有力量再发动这么大规模的这个战争，就表示说对他们的冲击还是比较大的。是，那接着当然就是1939到1941哦，这其中有一些战役，包含第一次长沙大战哦，这个大概我们过去在台湾，在我的年纪了，很多还会念到这个会战的一些重要的内容，是不是这个时期也请老师给我们说明一下？对，这地方大概也是几场战争，第一场是水沼会战，我就不详细说了。第二场就是第一次长沙会战，就你刚刚提到的。因为这湖南长沙呢，那边是一个重镇，然后双方呢在那边调集兵力，日军也调集了10万大军，然后他准备歼灭我们的第9战区的这个主力。中国当时为了打仗嘛，要跟日军作战，所以我们分成了几个战区。那这地方是第9战区，那日军当时想说，我集中优势兵力呢，一举歼灭你这个战区的这个主力之后呢，我就可以突破，然后可以长驱直入。结果后来，第一，他的目标没有成功，而且我们的主力呢大体保持住了。我们受到一点损伤之后呢，我们开始慢慢后退。而日军这场呢，伤亡到2万人，这对他们说呢也是很大的冲击。再一场叫做桂南会战，他们打了这广西南宁，我刚不是讲说38年就打到广东吗？然后他就进到广西，打了南宁，打了昆仑关之后呢，国军很快的在附近调动了10个师，然后都在进攻，然后夺了一场叫昆仑关大捷。所以原来日军想说，我再回头再打广东什么地方呢？就现在就有点动不了，这军力就卡住了。所以这场战争呢，也是值得我们肯定的。是，我记得接着1940的部分，我记忆很深，是小时候了。我们这年纪，老实讲，真的你要说那时候有人还是骂说党国教育还是要被洗脑一下。当然现在回头起来，那是难得的经验，就是我们会去看电影，看那时候好多很感人的爱国的电影哦。现在中国当然也流行这一套啊。我还记得那时候有谈到了英烈千秋，在纪念这个张治中将军哦。我记得他就是在这一年英勇这个殉职为国捐躯哦，所以老师也在1940的这过程当中的一些会战也跟大家分享一下。对，这1940年其实大概就是40到41大概就是3场战争。40年这场战争比较惨烈了，这就你刚刚讲那个叫枣宜会战。枣宜会战呢，就是日军呢占领了宜昌之后呢，他因为那时候碰的是第5战区，刚刚前面讲第9战区，现在碰到第5战区。他也没有能够击克第5战区，因为我们觉得说保存有生兵力还是比较重要，所以我们打，然后打到实在不行就后撤，然后也是用空间换时间，再找下一个决战点，再找下一个决战点，所以我们不断这样打。那么这次比较惨烈的是张治中将军的殉职，他打到最后呢，然后自己最后就留了子弹，然后就自强，然后殉职了。所以后来我们就把他潜埋就被日军发现，日军发现之后呢，把他挖出来，然后帮他洗干净，帮他厚葬。日军也很敬重他，因为毕竟是一个英勇的军人，日军也很佩服，帮他厚葬。就后来我们不服气，又打回去又抢回来，所以经过几场。那当然，电影里面没有讲到那么多了，但是后面的历史书上呢，是把这段是讲的比较详细的。那张将军后来是追赠上将，那现在我们在忠烈祠呢还可以看到他这个牌位。好，再一场叫豫南会战，就河南南部的会战。这一场大概应该是说，日军呢本来想说，突破这个战区之后呢，能够再往下打，结果在这地方呢也是卡关。虽然说是打败了我们，但是他伤亡很重，重到就是他也必须后退去整补，所以这场仗呢，应该说他们是赢了，但是赢的代价非常高就是了。是，那接着当然就是1941到1945到抗战胜利哦，这中间当然可以想象，在这过程一定非常惊涛骇浪，因为包含国际的战局等等。老师这段期间是不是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对，这个在讲这个战场和战争以前呢，我得讲一下国际形势哈。大家可能不是很清楚，1937我们开始抗战哈。理论上，我们从37年到41年是单独抗战。理论上讲，因为我们是没有同盟国的，虽然有人来帮忙，但我们实际上是没有同盟国的。第一个来帮忙的非常有趣是苏联。苏联当时为什么要帮忙呢？因为苏联的策略，史大林的策略，坦白讲，从国际政治上来看是非常高明的。因为如果中国很快投降的话，日本就要去打俄国了，就要打苏联。如果日本去打苏联的话，那苏联就要腹背受敌，这边会碰到希特勒，那这边会碰到日本。
所以史达林策略就这边呢让中国去抗战。尤其是中国当时其实没有想跟日本打，所以史达林策略就挑起中日战争，让日本去忙于中国的事情呢，那这样他就不会去搞俄国。然后中国怕打不下去呢，他来帮忙打。怎么帮打呢？中国空军弱，然后日本空军强，所以俄国就派了这个空军在这边帮忙打仗。俄国这曾经派过这上千名的空军在中国这个土地上呢进行空战，他们留下记录。台湾的国防部呢就有出过一套书呢，这个蓝灰色书皮的，很深书皮的，就有这访问当时这些来华参战的俄军的这个空军的这些官士兵，所以很多人写了一些回忆录，一段一段这样写。那有的位阶蛮高的，有的就第一线的这个空军这个战斗员，他们就详细描述说跟日军空战的过程啊什么等等。所以那段时间看的也是血脉奔张。当然后来因为这个德意日轴心同盟签订，然后日苏签订的互不侵犯协定之后呢，苏联就退军了。不过那段时间的确是给了我们帮忙。那后来是美国用租借法案，然后提供我们一些物资，因为各位可能很难相信啊，日本打我们打得这么惨，我们不敢对日本宣战。因为按照国际法的规定，如果当时我们宣战的话，这个国际上的主要国家跟军火商呢，不能对交战国出售军火。我们自制军火呢是非常有限的，日本是可以自制军火的。大家回想一下，日本可以自己制坦克，可以制30战机，可以制武藏大和这些一流的战舰，然后战舰或战列舰。中国是没有这么强大的军工能力的，所以中国不敢对日本宣战。不宣战就埋头被人家打，但是我们至少可以在国际上买武器。国际当然同情中国，但是也不敢真正跟日本对抗。所以刚刚讲说，俄国偷偷的派了空军来帮忙打仗，然后也不敢声张。美国用了租借法案，然后我们用同友抵押贷款什么等等，所以也就打了这么好几年。所以41年到45年，我们刚刚讲的前面全部22场会战，前面打了一半，现在后面还一半要打。所以一个是上高会战啊，一个是晋南会战，再来是第2次长沙会战。这一次呢，因为日军也是下了狠心，他说一定要把第9战区呢歼灭，因为第2战区如果不歼灭的话呢，他们很难打通这个南北的交通线跟这个用兵线，所以花了很大力量，用了也10几万兵力。那我们也没有客气，我们也是出了重兵呢去相打。这次打得比较久，这次打了1个多月。日军被消灭大概3万多人，然后被击落了6架飞机，击剩一些汽艇。但是呢，日本军团歼灭我们呢也是数万人，不过呢，我们主力还是保存了，所以我们调动了几十万人呢，最后当然伤亡很惨重，不过主力还是退去了。这是第2次长沙会战。第3次长沙会战呢是41年底到这个42年的1月份，大概打了差不多2个多礼拜左右。主将还是薛岳将军，薛岳将军是广东人，各位去上网看一下，那个形貌非常奇特啊，非常奇特的相貌。严格说不太像军人，后来大家称他为儒将。他也的确他读的古书比较多，所以他因为一方面他原来应该是投笔从戎的，原来是文学校学生，后来投笔从戎。那当时因为抗战嘛，所以很多人都是这样的，包括陆海空军都有。那薛岳将军呢也是如此。他进了部队开始打仗，然后逐渐升官之后呢，因为他这个学问根底比较好，所以找了很多古书来看，从古书当中呢汲取了很多灵感，最后创出一个叫天炉战法。天炉字很怪，就金字旁一个炉哈，叫天炉战法。那简单说是一个后退口袋战术，但也不是一个单纯的后退口袋，就是我晓得日本这个敌军重兵在这里，那我重兵在这里，但如果我这样决战的话，对我是不利的，所以怎么办呢？我用小部队去引诱敌方的主力过来之后，我慢慢形成个后退口袋。在这口袋的过程当中，我最后不是寻求这决战，而在后退进了口袋当中，我不断的伏击你、侧击你，不断伏击侧你，不断的鲸吞蚕食你的兵力，打到最后呢，你没有什么战力或没有什么战役的时候呢，这时候我再一举打你，这个叫天炉战法，这是很简单的说，其实比较复杂。好，
那么这场仗打了，虽然说时间不是很长，但日军呢这个打击非常大，最后损失多少人？损失5万多人。这次是非常厉害了。所以天罗战法当时就是名震遐迩。日军为了这几件事情特别研究薛岳，也特别把中国古书找来看，看说什么叫天罗战法。大家知道那时候日本人是可以看得懂中国字的，他看得懂这个汉字的，所以他们大家可能还不晓得，日本兵进到中国的时候，第一呢，他们的中国地图比我们的要好，他们做过多年的研究，几乎上百年的研究怎么侵略中国，所以第一他们地图比我们好。我们打败他们的部队之后，把他们地图抢过来，发现他地图比我们好用，比我们详细，桥梁、道路什么等等，或商店什么记得清清楚楚啊，真的是百年功力。这第一个。第二呢，他们找了很多中国古书啊，这些古书里面有记载战争的，有记载战争，不但记载战史，还记载什么附近的地理环境。日军很多的这第一线的高阶指挥官是带着这些书看说，哦，当年这地方发生过什么战争，有过什么地理形势上，他们真的这样研究，比我们自己还清楚。所以我们虽然是被侵略者，有的时候看看侵略者花的功夫，有的时候还真的觉得惭愧，说怎么人家研究我们这么好。现在大陆很多人说，我们反日啊，怎么样？我只问一个问题，你没有仔细研究过日本地理吗？有研究过日本历史吗？有很认真想研究说从哪边进兵去打日本吗？我不是说鼓励侵略，我只是说大家不要在那边只是在打嘴炮。你如果真的是这么恨日本人，你好好研究一下日本人当初怎么打败我们的。如果你要打败他，你怎么打败他？你得研究这个问题，不是嘴巴上讲说你参拜靖国神社啊，你什么什么，你买日货，那种东西没有什么用。像薛岳将军这种就是到了实处的人啊，所以这是第15场战。第16是浙赣会战，然后第17是鄂西会战，就是湖北西部。第18场是常德会战，常德会战也是一场比较大的战争，时间不是特别长，也就是差不多1个多月多一点点。但是比较重要就是这次因为当时这美国飞虎队不已经参加这个中国的战场了吗？也立下了很多的功劳。当时蒋夫人宋美龄呢，跟陈纳德将军呢，协力把中国空军呢这个打造出来，所以宋美龄的贡献呢非常重大。一方面，她在这里呢做了对中国空军催生了起了很大作用；二方面呢，邀请了这个美国的这个叫做退役军人呢来这边作战。第三呢，就是宋美龄女士呢到美国国会演讲跟巡回演讲。激励美国人对于中国抗战的认识呢，功不可没。他的英文非常好，他中文也非常好。这样说吧，他写英文的时候，美国人要查字典；他讲中文的时候，我记得我查过字典的，有些字我是不认识，有些词我是不认识，是非常古的这个语法啊，很特别，很精彩。所以他出去宣传抗战什么，对中国的国际形象有很大的帮助啊。那现在回到常德会战。常德会战就是美国的这个支援空军呢，跟日军呢一场重大战争。大概当时我们一共集结了200架飞机，然后轰炸日军的地面部队啦、船舰啦什么等等，然后也打击日本的空军，所以对地面作战呢起到了很大作用。这常德会战。再来一场叫豫中会战，就河南中部的会战，是44年，已经到了很尾声的时候。到这时候我得讲一下哈。1941年了，这个不是日本偷袭珍珠港吗？那12月的事情，早在1940年的时候呢，现在大家都说，毛泽东写的《论持久战》很了不起啊，什么？鬼扯！最早提出对日本持久战的是一个大家不喜欢的人，那人叫李鸿章。李鸿章在1894年、95年就说要对日本持久战，当时举朝上下嗤之以鼻。但李鸿章的确看见了。好，那第二个真正讲持久战呢是蒋百里。蒋百里经年的问题，然后他跟这个蒋公呢，跟蒋中正呢长期对话，他讲说我们国力不如，所以我们要打的话呢，必须长期抗战啊，所以要打持久战。后来这个蒋中正就发挥这想法。那最后毛泽东剽窃就写个《论持久战》，就文采比较好，大家觉得是他写的，其实不是，思想是别人的思想。当时要讲委员长了，
蒋委员长当时最精彩的预见是什么呢？他说我们没有办法单独打败日本，我们必须在战略上面打败日本。怎么在战略上打败日本呢？要把中国的对日战争跟全世界的反法西斯战争结合。这个想法当时没有人有啊。非常精彩啊。当时抗战开始打了没多久之后呢，国内人心是涣散的，士气是低落的，包括很多国民党内的一些比较重要人士觉得说我们必败，中国必败，中国必亡，因为晓得日本的强大。这些人都是留学日本，他们晓得日本的强大，也看了日本这10来20年的发展，就晓得说中国不如，所以当时是有很强的失败论。但是蒋先生不会啊，蒋中正这人意志非常坚定，所以我们前面不是讲西安事变，讲他写日记嘛，他一直在思考的问题，说我怎么面对日本，所以他想说一定要长期抗战，他找了抗战的基地，然后什么等等。但我觉得最重要就是看见了他设计了战略，这战略就是我刚说的，把中国战场跟国际上反法西斯战场相结合。这东西当然不是我们单独能做到的，这点呢还得日本帮忙。日本偷袭珍珠港，就把两个战场结合起来。所以当时我记得我也讲过这件事情。希特勒一听到日本偷袭珍珠港，希特勒破口大骂说：“日本怎么这么蠢？你不把美国搞进来，什么事都没有；把美国搞进来，我们就麻烦了。”果然不错。所以珍珠港事件爆发之前呢，国军包括有一些高阶将领呢，都很士气非常低落。只有老蒋总统非常坚定，他说：“我们的所见一定会对。”果然不错。所以珍珠港事变事情一爆发，老蒋总统立刻讲说：“那现在东西两大战场合流，那现在开始我们有盟友了。”不过这部分我将来还在讲哈。我后来回头看一下，1937年到1941年这4年时间，我们是独立抗战；41年到45年，我们是有盟友。但是呢，我们独立抗战的时候打得虽然非常惨，我们后来呢被盟友伤害呢也非常惨。所以盟友对我们的伤害不亚于敌军日本对我们的伤害，包括雅尔达密约在内。这个将来我们有机会再说。所以现在讲回说豫中会战，那为什么要讲这一段呢？因为日本这个偷袭了珍珠港之后，把美国搞进来，然后美国在这个中途岛之役啦、马里亚纳之役呢，逐步打败日本之后呢，就开始慢慢进攻。所以日本的海军呢开始战败，然后开始收缩。日本的海军开始战败收缩的时候呢，他跟南洋方面拿到的战略物资就比较少，拿到战略物资比较少呢，就很难供应打击中国的部队，所以打击中国的部队呢，慢慢兵源开始收缩，然后补给开始跟不上了。各位去读这个蒋委员长当时的言论集啊，或军事言论集，可以看得很清楚。当时国军我不是说很多人很灰心吗？他说你不用灰心。大家说怎么能不灰心打仗？他说日本没有力量再打了。当时怎么可能呢？他说第一，现在日本的战略物资供应不上，然后呢，最重要就是日本没有力量再征兵打我们了。老蒋总统很清楚，当时要讲委员长了，他很清楚算给大家听说，日本总人口是多少，他现在已经用了多少的人力，用多少的兵力，他兵力是分散的，打中国多少，然后关东军防守这个苏联多少，然后打中南半岛用了多少人，所以他现在有多少个师在这个中国国内，大概100多万部队。他说他再多派5个师都派不动了，5个师就是5万人，也就是日本从国内再抽调5万人再来中国打仗已经不可能了。所以他说我们早就进入战略反攻阶段。这个话呢很早就讲过，毛泽东只是他书里面抄袭里面这样讲的。所以豫中会战就是日本打到最后眼看了要不行的时候，他在绝望的时候再发动他的战争，结果呢也没有打得很好。那我们当然也这个损伤非常惨重，但日本也没有完全达到他战略目标。第20场叫衡阳会战，这点我们有点意外，他们有点意外。我们在湖南衡阳呢，在这个其实兵力就相当悬殊情况下，我们居然打了48天。我还有一本书叫做《衡阳保卫战》就是当时退出来人，后来事后来到台湾的时候写的出版的书。日本在衡阳损伤多少人呢？6万人，难以想象，日本都吓到了。好，再来是桂柳会战，那再来是湘西会战，湘西会战就最后一场了。1945年4月份到6月份，在这个湖南的西部，
这是国军大概反攻作战当中呢最有利的一次，那么也是几乎是摊牌战争。打到最后呢，日本没办法，那一方面那地方国内也不行了，然后海军呢已经打成破铜烂铁，最后呢就投降了。所以大概以上22场会战呢，我们用很短的时间跟大家回顾了一下。是老师，其实我记得中共会说，之前他们也有所谓的百团大战，为什么不在这22场会战里面呢？他们吹了半天，说他们是抗日先锋，哪讲了半天呢？打了8年呢，他们只讲出两场小的战役，一场叫平型关大捷。平型关大捷就是我们前面讲的第3场太原会战里面的一个部分的一个小部分。林彪用了大概几百人，然后打了日本的一个辎重跟卫生部队，然后打了几个人，就这样子啊。我们为什么当时要吹嘘呢？因为我们要告诉大家说，共军也来参战了啊。我们当时不应该帮他宣传的。好，再来讲百团大战。百团大战是1940年8月到10月份。然后共军自行发动的，是共军的将领彭德怀，他自行发动。一方面呢，没有得到中央的许可，就没有得到国民政府许可；二方面呢，甚至中共中央自己都不是很清楚。他的目的是要破坏的日本的占领的交通线啦，什么等等。所以号称百团说多少人，其实没有那么多人。那为什么不算进去呢？我们先说一下什么叫会战。会战简单说，就大体上双方各出至少10万人。也就是三个军10个师，这样打下来才叫会战。那么共军这边说这个百团大战，说百团其实大概是20多个团，20多个团，每个团多少人呢？大概1000到2000人，你这样算算多少人？对不对？你就算2000人的话，20-30个团，你不过4万到6万人。日本出了多少人呢？日本说我有的说法不一样。那反正共军说日本出到加上伪军什么等等，然后国军2万人，所以出到了也是40几万，然后这边40几万所以打个百团其实不是。日军后来的战史记载呢，我们大概就2万多人。日军最后死伤多少人呢？751人，这叫做什么百团大战？我觉得最糟糕什么呢？就是我们最后有统计数字哈。打到最后呢，国军的总伤亡呢323万人左右，然后病死呢43万左右，42万多，所以总损失兵力呢365万。我们这个消灭日军呢48万多人，这个打伤日军呢193万，我们可以到个位数字啊。为什么可以到个位数字？我们有清楚战史嘛。每一场战争在哪里打，在哪个村庄打，在哪条河旁边打谁，谁打谁，我们是谁，他是谁，我们都清清楚楚。第一，在这22场战当中，除了太原战役之外，我们没有看见共军的这个部队。然后今天我们又列出来，其实每一场战争，国军将领我们都有名单的，日军将领我们也有名单，什么阿南惟基啦或什么的，我们都知道，就是没看见共军将领，这第一个。第二，我们想说打死日本人，我们可以到个位数字。中共从来拿不出数字出来，比方说根本没有参加战争，所以日军的战史呢，我们也看过了，双方一对比，日军战史当中也没看见共军，所以你说共军有没有参战？其实资料非常多，将来我们有机会再慢慢说，反正这是个大题目。今天我们第一次呢，大家就讲这么多事儿。是我讲，谢谢明老师哦。针对1937哦，一直到我们刚刚提到1945这整个8年作战对抗里面22场会战哦，做了一个分享。真的，也许对许多，尤其是不是住在台湾，即便我觉得台湾朋友也许也都忘了哦，但至少这个资讯对台湾的朋友来说要去找不会太难，但对于从中国大陆翻墙过来的这些朋友来讲，一定会觉得真的有这种事情吗？是，就是如此哦。我想这个是历史不容磨灭了。我觉得后来你可以歌颂说中国共产党对你现在的经济生活有多少帮助，好，这很主观，我们都尊重。但前面的历史不应该去篡改。我们其实说真的，我们以前有过，我曾经也去参观过，他把那个以前国民党的那个章什么都全部那个都涂掉了，不可思议哦，就是
对啊，就是掩盖事实，难怪人家说中国共产党是最会篡改历史的政党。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可耻的事情，所以我想未来会请明老师继续再把这一段历史的部分，透过我们的节目清楚的还原，让大家了解。所以再次感谢明居正老师，也感谢大家的收看。同样的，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帮我们转传、按赞啊，然后订阅、分享给更多的朋友。再次感谢大家。各位震惊最前线的好朋友们，我是主持人张宏林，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也记得打开小铃铛，掌握最新节目通知，让精彩评论不错过。更欢迎留言、转传影片，